台八女神林萱于日前在柏流被男友军人韩怡邦求婚成功，同场还有许多亲友，包括吴婉君、黄玉荣夫妻以及林萱于的妹妹林欣一起见证，场面温馨又感人。回台后，林欣日前也分享自己和姐姐林萱于身穿泳装的性感辣照，苗条身材让人看了相当羡慕。照片中林欣和姐姐林萱于一样，四肢都很纤细，身穿一套热带风的比基尼，绑着双辫子的她拍照时还不忘对镜头灿笑放电。林欣写下，柏流搭船去的第一站牛奶海玩泥巴，平静的海面好赞好喜欢，先发个图泥巴跳海前人模人样的我，随后当然也附上了和姐姐全身涂满泥浆的照片。林欣的美照曝光后，大家也纷纷涌入留言区赞叹，白到发光，这画面好漂亮，是美女跟美景。